我们欢迎我们的金龙老师。喂，大家好，我是那个桃园复兴区介寿国中的，现在是8年级的导师，我叫詹静龙。这边有介寿国中的学伴吗？有，在这边。你们都已经服务过了吗？还是第一次？刚刚那个子涵主任说，是有200到300个孩子们现在在等待下礼拜，即将就是你们要被传送到那里。我跟你说，现在大概有200学生在等待下礼拜要怎么就是把大哥大姐拉到他们想要做的地方去。没有要跟你上数学哦，跟我们看那个什么东西，我们玩这个什么，我们弄那个什么东西。他们现在正等着就是看你们有多么好操控。这样会太直接。我不知道其他偏向的状况啊，但我脑中浮现了一些接受国中的孩子们的脸，就是那个嘻嘻哈哈，然后那个进教室的时候不是从门进去，从窗户进去的那种，就非常可爱。希望你可以好好爱他们。复兴的介寿国中是复兴区，对我也是习惯讲复兴乡唯一的一所国中，所以呢，他们国小毕业，不管他们在后山还是前山，一定都到那个介寿国中来。所以我们学校也有200个左右的学生，然后一个年级有3个班级，听起来好像不小，可是事实上那是整个区的小孩都来了，所以其实也很大。这是我们学校刚下完雨的样子，很漂亮的地方。希望大家以后有机会都到学校来玩，相信每个偏乡学校都非常漂亮。然后刚刚我上一次来这边好像是2年多前，辅大暑假办的给偏乡小孩的营队。然后我到现在都还记得，我那时候在这边帮我们拍照，那个他们演英文话剧，然后把脸都涂成绿色，然后笑得很开心。所以我真的觉得，也趁这机会好好谢谢辅大的大家，给我们的小孩有这么多快乐的时光。但是在进行顺便跟大家讲，我们国中最近那个段考刚结束，段考结束的时候就是老师要落泪的时候，因为我们每次都觉得我们教得很好。然后偏乡小孩的特色就是非常活泼开朗，所以你在上课和他们互动也超开心的哦，举手发问啊、讲话什么的，整场就很像是超完美的课程，每一场都可以当教学观摩那样。然后结果到段考结束改考卷的时候，就觉得我到底一个人演哪一出啊？就是这整一个多月是一场大戏吗？好像只有我一个人在台上，然后其他其实都是假的。然后出来的分数30、40、28、4分、3分，然后就那我们到底这1个月在干嘛？不太懂。然后你们这时候刚好就要登场了，就是下礼拜开始，你们就要成为就是老师们的助理。可是，在那个之前，刚刚好你们还没开始，这是我在当老师的过程中，我慢慢发现蛮重要的事。我们必须先不断的厘清到底你们到底在做什么事情。所以我就直接说下一章就有下一章。是吗？第一个问题，你是谁？你自己对你自己是谁？你坐在电脑前对于他们你是谁？我想要先问大家这个问题，然后希望你自己问自己。然后通常在人多的场合大家都不会回答，所以呢，我就用那个我平常对小孩的方式，现在给你1分钟的时间，跟你旁边的人两个互相讲一下你是谁，好不好？我用我的手机设一下时间。那个金龙老师刚才点出了一个，就是在团体当中我们都不讲话，过去如此，现在如此，可是将来要不要如此？我提醒大家，你今天之前你是学生身份，下个礼拜开始之后呢，你就是老师了。你想想看，你跟小朋友在讲话，他都不理你，那会是什么样子的一个情境，好不好？所以你现在自己要试着跟老师有一个很积极热烈的互动，不要冷冰冰，小心都会变成暴力，下礼拜小孩子就这么对你了，下礼拜小孩子会这么对你了，好不好？热烈一点。时间刚好到了。
我觉得刚刚那边有点太低，但站在台上好像有点太高。我坐在这边，大家不介意吗？我之前那个跟小孩讲故事，就不是有讲桌吗？然后我太想要看到他们的全貌，然后我就跑到讲桌上坐着，然后还跟他们说：“我告诉你哦，古代中国就是这样子，坐在讲台上，还可以顺便教学。”那要不要请你的同学来讲一下你是谁？这种时候就是要看谁跟我的眼神对到，那就是你的。红色衣服的同学，我说谁跟我眼神对到的话，就立刻飘到旁边。所以你觉得你在小孩面前你是谁？他们该如何认知你这个人？是老师，是他们的老师，是那个是大哥哥，对，他们称呼你们大哥哥大姐姐。我觉得很好，你不是在讲，你说讲完了就可以了，我觉得很好啊。有没有其他同学有其他的答案？或者你在心中有其他的想法，说认为你在他们面前应该是一个什么样的角色？是个老师，然后对他们来讲是个大哥哥或大姐姐，有没有别的？没有的话没关系，因为这5答案很完整，一定有。是谁？朋友。是他们的朋友。那个我刚才看到你们的标语是以生命陪伴生命，对，然后以生活教导生活。我觉得2句话很感人。所以他说朋友其实就是一个陪伴者的角色，每个星期，不管他发生什么事情，他知道时间到了，你会在那里，你是一个陪伴者的角色，同时也教了他们很多东西。好，你就自己理清了，这个没有标准答案，我只是希望你坐在小孩前面的时候，你是很确定知道你的角色是什么的，这就好了。然后你贯彻你的角色。好，下一个。那下一个问题是他们是谁？你怎么认知他们？他们是什么样的角色？你为什么坐在那边？然后他也时间到了，必须要坐在那边面对你，他又是什么样的角色？再给大家1分钟。你为什么来报名这个啊？就是想一想吧，为什么你想要去对他们做一些事情？还有54秒。在20秒。刚刚听到那个接受的学伴有非常强烈的想法。就请，对，最后还用一句很口号性的东西做结尾，然后分享一下。对啊，我相信你有很多话想要说。那个我刚是想说，我觉得他们对我来说啦，就是一来是比年的关系嘛，因为就是他们感觉年纪上，或者说就感觉让我有一点这样。然后再来就是除了他们是我的学生，就相较于老师跟学生的关系之外，我觉得他们某方面来说也是我们老师吧，因为我们毕竟讲实在的，都市人有时候不知道一些状况，可是。我相信他们虽然说在某方面可能课业啊之类的方面会没有表现不好，但是我相信他们在其他另一方面很多生活或者说的态度上，会来得很好很多。我觉得就是这些就是互相交流的概念。所以教学相长。对，教学相长，他们也其实也是我们老师啊。对。好，谢谢。有讲得如此的，就是神圣，有其他同学其他想法吗？就想说，他都已经讲到这个地步了，
就是我怎么看待我的兴趣班，因为我是花莲人，然后就是我有一个表弟，他就是在海星中学，然后他就是这一次即将被教到小学班，然后其实我觉得读海星中学不是偏向啊，没有那么偏，可是他没有人可以陪他，他的状况比较特别，他不适合那种就是全班的那种教学，他在理解那个就是文艺的时候需要多一点时间，所以我觉得像这种透过数位学班这种1对1的教学，可以比较能清楚，就是1对1，就是说你可以了解到他的心，然后就是你可以知道说他有什么问题，然后你可以给他更好的教学，不会让他一直觉得说他跟大家不一样，然后一直受到挫折这样子。然后对，我觉得他们是一个需要陪伴的人，也是需要陪伴，而且需要更多专心的关注他的角色。那为什么他们需要？这边在场有偏乡长大的同学吗？或者是原住民同学？有吗？我记得我们学校有几个同学后来到我们大，但在场没有就对了。好，那他们，你们像刚才同学认为他是，我们也可以从他们身上学到很多东西的，以及他们是需要我们陪伴的。那他们的背景呢？你们对他们背景的想象呢？你对他生活的想象呢？就是当天小孩一天的生活大概是怎么样子？他们家庭状况大概是什么样子？你们脑中有一些想象和既定的想法吗？因为时间也不多，我就不再让大家再去多想。但这是很不好的教学，应该让你自己想。下一张写。这个是之前我比较常被邀请去分享的一个题目，然后我那时候定了一个题目叫“脚板山的1001夜”，后来就一直沿用下去。1001夜的故事，在场有同学没有听过吗？一个皇后每天都讲一个故事给国王听，为了不让自己被杀掉。然后最后讲到第1000，他就讲到那个快要结束的时候，就天亮了，该处死我了。然后国王就很想再听下去，然后就又让他再留一夜。就这样，他讲了1001个故事之后，国王也爱上他，再也没有要杀他了。这是那个天方夜谭的第一个故事，阿拉丁也是里面后来的故事。我说用1001夜是因为天上小孩每一个人都活着一个很扣人心弦的故事。那个是我身为在台北出生长大的孩子很难想象的。那我认真去看他们每一个人，我认真跟他们生活，然后从他们身上看到了太丰富的人生经历。那个丰富可能是难过的，也可能是我们羡慕的。所以其实你随便抽了号码，我都可以讲他的故事给你听。但是今天时间有限，我讲2个主要的。一个是功课最烂，一个是功课最好的。如果时间够，我们再讲一个功课中间就一般的那种小孩。我们班有个小孩，以前我叫他小强好了，小强是非常可爱，小小一个，然后眼睛睫毛长到大概有1公分，我真的快吓死了。然后就小小爱的，然后黑黑的一个男生，然后每天在那边开开心心，然后口齿伶俐，聪明的要死。然后可是功课是全班最后1名，然后稍微探索一下为什么，就是从小学就没有在学，从小就在玩到大。他就在溪口台地，那是一个很像世外桃源的地方。然后后来把他送那个特教班的鉴定，他是学习阅读障碍，所以他跟我说他看那个字会跳来跳去。我觉得有一些克服的同学可能会遇到阅读障碍的小孩子，就是他们看东西会跳来跳去，然后会念那个，就是2个字会倒过来念，或者是他只念每次看到他那个字，他可能都念的之类的。然后其实就耐心陪伴就好。然后送鉴定是阅读障碍之后呢，就可以让他接受服务，就是他有其他的课程可以抽离课程，然后同时他段考的时候有人帮他报读。因为你知道段考考卷，只要阅读有障碍的话，那每一张考卷就连数学他都不行啊。所以他段考的时候可以到美术教室，有老师帮他念那个题目，然后时间可以延长。所以他后来成绩就再也没有退步过，从鉴定完开始服务开始，他成绩一路往上走。但是终究他小学缺了6年，因为他就在玩，可能也是阅读障碍关系，他也觉得上课没什么好玩，他是玩到底。然后，但是同时他有个非常大的兴趣，就是动物，非常喜欢动物。他从7年级就开始跟我说，他养鸽子，
那个谁种了一只鸽子，然后怎样怎样，他养松鼠，然后养什么东西，然后每天中午才有跟他跟细数如数家珍在说那些动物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然后我想说你真的很喜欢耶。其实我之前在动物园工作过1年，那个做类似行销工作，然后那个我就看他我说你以后要不要去动物园当 keeper 啊，就是很适合哎。然后他就说哦真的吗？我说对，而且你就不只接触鸽子和松鼠，你可能可以养大象和老虎。然后就哇听起来很不错，然后我就努力的把它往那边推，就喜欢动物你就尽量去做啊，你就去你周末你要养什么你就尽量养啊。他还跟我说然后吃什么会怎么样什么之类的。但是如果要去动物园的话，还是要考技师嘛。所以我说你可能要考桃园农工或龙潭农工，就是有农科的。那桃园农工比较好，他那个学校里面就有很大的牧场。然后他说很不错，然后就这样子到了国3，他终究是没有上桃园农工。毕竟偏乡小孩功课再好，也不能好到哪里去。桃园农工他们是上不了的，我们全校只有1个学生上了桃园农工，那就不要说那个小强了，他就不可能上，龙潭农工也不可能。所以我鼓励他3年，鼓励他的兴趣，到最后。他就上至善高中，至善高中就是山脚下一个人家学电的学校，就是收很多钱的那种学校，就一个很不好的学校。他终究就还是去了那里，然后读什么科就随便选一个可以进的科，那种5个 C 都可以进去的科，就是家畜木工科，就这样子。这就是偏乡的现实。你有时候我们说鼓励他们的兴趣，鼓励，但又怎么样？到最后也就是这样子，我还是有很多至善高中。重点是这个小孩让我最难过的地方，他每天都笑得很开心，然后都说没关系啊，他就觉得没关系啊。有时候可能因为我看的世界比他多很多，然后我在他身上看到太美丽的东西、太美好的东西，然后对他有很多的期待和想象，结果失望的是我自己。但其实小孩就没关系啊，他们本来就这样嘛，哥哥也是读至善啊，谁是读至善没关系。然后小孩子笑得很开心，这是在偏乡功课不好的孩子的状况。那功课好孩子有一个很精彩的故事，我们班第1名的小孩，然后他不是原住民，他是汉人小孩，可是在我教他的3年中，他爸爸就入狱了2次，然后妈妈常离家出走，他有个弟弟，妈妈常离家出走，然后因为爸爸会家暴，然后所以那个家里常断水断电，最后我就有点，我说你要不要住宿？虽然他家住的不远，但我说你要不要去住宿？宿舍有水有电，有晚餐。然后又不用坐公车，他就说不住宿。我说为什么？他怕那个爸爸会自杀，就是因为如果妈妈离家出走，然后他要住宿，然后爸爸一个人在家可能会自杀。因为他爸和他妈小学的时候就曾经，在他小学的时候就曾经自杀，被他救回来。然后结果到了国3，因为他功课真的很好，我漏讲一段，我忘记在什么时候了。就是他们家就反正就发生过很多事情，然后家长打电话给我哭啊什么的。其实偏乡老师接那个家长来哭的电话，其实还蛮频繁的，就讲几遍会哭。然后我想说，那我也没有办法怎么办吧？家断水断电啊什么的。然后就是有一次蛮严重的一次东西，严重的事情太多，我甚至忘记是什么。然后我就把那个小孩载到学校，他在我车上，然后就看他那边哭，就跟他说，我下定了一个决心。一个老师要下定这种决心，其实很危险。我下定决定说，这小孩不管他家里以后怎么样，我一定想尽办法让他读到大学毕业。就是我申请那个奖学金也好，到时候我申请不到，我出我自己的钱也好，我一定让他大学毕业，让他有能力翻转他的人生。我就下了这决心，我就跟他说，你不要担心，你真的不要担心，老师一定帮你。就你勇敢一点，老师一定帮你到底。就那件事情，后来过了之后，到了国3，然后一路都表现很好哦。然后到了填志愿的时候，等于是全部学校任他填，因为那个有优免名额，其实他们那个分数是到不了的，但是有优先免试名额，每个学校都有分配嘛，一个学校一个50，一个学校一个中立高中，然后2个桃园高中之类的这种名额。然后那小孩他已经考到全校第2名了，所以他等于是除了50之外，他要选哪一个就选哪一个。他选了一个可以住宿的，他觉得很好，
他的第一志愿。然后我就跟他说，哦，很厉害耶，你上第一志愿呢，有没有跟家里点讲的？然后他就说没有。我就为什么不讲？他说妈妈要离家出走了，然后而且这次带着弟弟，所以就是妈妈和弟弟都消失无踪，然后就爸爸一个人在家。然后我就看着他，就觉得有点难过。因为小孩他人生考上，想想看你考上高中的时候，如果你是很开心的，是不是家人一定要为你一起开心啊？然后结果那小孩没有人可以讲。然后我就那天，但我也不能怎么样。然后那天刚好是他要回家，他住宿要回家的日子，我就说：那你晚上要怎么回去？他就说等那个免费巴士。我就说老师载你啊，因为他们家是下公车以后还要往那个里面走的。然后我就说老师载你啊，他就说好。然后我就下山顺便载他。我载他还有另一个学生，就是另一个学生是要到山下。然后就载到他家门口，就说：你要加油，就是再来个精神喊话一下，因为其实他心里是很沉重，因为他们家断水断电，然后妈妈跟他们弟弟又离家出走，不知道在哪里。然后他就说好，然后一下车，怎么有血？我说怎么有血？你这是哪一句话？然后我就赶快看，然后就是地上他们家那个门口地上都是血，就觉得这是什么？这是然后他那个小孩第一个反应蹲下去摸那个血，这样子，就他看那个。多久的血？你看，这表示意思是说，这不是他第一次经历这个事情。然后他就冲进去了，然后我就想说，好可怕，不敢进去。然后我就看着后面那个男生，我就说阿发，等一下老师进去，你一定要跟在我旁边。然后他就说好。然后后来那个女生就又这样走出来，然后就说那里面是空的，然后就在那边一直哭一直哭。然后我就说好。然后我就下车，我们这时候老师就是要勇敢，然后就下车，然后就那个男生也跟着我，然后我们就走进去。那家里就是没有任何灯的嘛，然后我们走进去以后乱七八糟的，但一直都是乱七八糟。很多平常讲家访都发现他们整个生活环境是很凌乱的。然后进去以后到里面的房间，那个血迹就到里面那个房间去，不进去。进去以后是一个没有窗户的房间，一片昏暗，然后。那个小孩就拿起他的手机，打开手电筒，然后说：“好可怕！你要照到什么东西，多么恐怖啊！”然后，但我就觉得那我也来照一下好了，我就也打开我的手电筒，真的，但是照什么就幸好是没有。然后我们就又走出来，再走出那个沿着血迹走到外面，那个血迹真的看到是过了马路到对面竹林去了，慌成那个小孩慌到就不行。这时候邻居跑出来了，说。你回来了！就说那小孩子终于回来了，然后他就说爸爸去哪里了？就案情是爸爸昨天深夜砍的人，就是在家里砍了一个跟他们住在一起的阿公，然后被警察抓走。然后我就真的是很无言，然后我就带着小孩再到派出所，然后那爸爸现在就是说那爸爸在那个拘留什么不知道什么地方拘留所，就爸爸都在那。然后那个小孩怎么办？你要让他一个人回那个满是血迹的地方吗？然后就说，你打给妈妈，打给外婆，还有外公，打给阿姨、舅舅。我这样我手机里都几乎有每个小孩的族谱，就是他们全部的信息，因为他们太难联络。然后最后打了大概快10通电话，没有一个接通，没有一个接。所以那个小孩呈现一个无依无靠在这世界上，面对自己的家满是血迹，然后爸爸在那个被关了。然后就说没关系，你到老师家来住。我那天就把他带回台北。最好笑的是警察也在旁边说：“对，你去老师家住。”我就觉得老师到底是什么角色？然后那个最后到了晚上的时候，我就把他带到内湖，然后带他去吃饭。然后那时候突然他手机响，他说：“是妈妈回电了，是不是妈妈终于回电？”他就接起来，然后结果。我听他讲话声音很震惊，就不像是在跟家人讲话。就他挂头，我说是谁？他说桃园地检署来问我爸爸的传票寄到哪里。我一直想想，你怎么会让一个这么小的小孩去面对这些事情？可他们却是这个一定是一个比较最极端的个案，但你要知道，在偏乡这些个案出现的几率比在都市大很多。就这样，我陪着那个小孩走过这段风雨，然后他顺利进了他的高中。结局是他现在休学了。他说他说压力太大了，他读不下去。然后他向我求救，
那时候还先用那个私讯我说，老师如果放弃会不会太没用？我想哇，那个一定要约谈一下，所以就周六星期六把他们约出来，他还那个，然后他们就会一直哭啊什么的，压力大啊，心不良啊之类的。然后我就帮他心理接受，我说你真的要坚强，你不要想逃回那个妈妈那边，逃回家里。然后那你逃回去以后之后呢，他现在保护你，你有没有再为你爸爸妈妈想？就是其实要推那些小孩，让他们再坚强一点。结果他就说好，他好努力。没想到就跟我一见面完回到家，那个妈妈跟他说，你不行就不要念啊，爸妈就家里就说你撑不到就不要撑，没关系你就回来这样。然后小孩就立刻垮掉以后现在就休学了，然后再讲，这样，这是一个功课最好小孩的故事。所以偏乡其实你要让他讲得很阳光乐观是可以，你让他讲得很悲惨应该也是可以。他们很多人经不起对社会压力，很快地跑回山上。那在这段时间我们又能做什么事情？我今天讲的一定是比较能直接点出问题的例子啊，但绝大多数小孩你还是可以看到他们就是非常轻松愉快的样子。好，下一个。那这样子，你面对那样的小孩，你们之间又是什么关系？但因为时间比较少，所以我想要先跳过。我知道你们刚才都有讲到，你们这些学伴，你们之间是陪伴者的关系，老师和学生的关系，不一定是你是老师，他是学生，可能他是老师，你是学生。像是刚刚我讲的那个小孩，他可能14岁经历过的事情，比我到现在人生经历的还多，所以事实上他有时候是你生命的导师有意义。好，下一个。好，你们是客服的关系，这样切入一个正题，你们为什么需要这一层关系？为什么他们需要数位学伴？为什么他们需要客服？这到底是为什么要？为什么你们认为需要啊？那个小孩子自己没有认为他们需要，我先跟你讲清楚。好，我不说全部的，至少我看接中大部分的孩子，要不要报名网络客服？要报名网络客服啊！这样说，他们网络里面不玩啊，都已经上了8节课了，第9节，总共8节，上了8节课，要上第10节、第11节。我问你，你谁是想要自愿多上一堆课的？没有嘛？所以小孩他其实没有认知他需要哦，虽然我认知他需要，你们也认知他需要，他们自己没有。那你们为什么觉得他们需要啊？这就我们就不讨论了，有没有同学可以直接讲？为什么你来报名这个数位学伴？为什么你认为他们需要这个东西？但我真的蛮好奇你们来报名的目的啊，就是那个，而且我很能理解，就是当抛出一个问题的时候，第一时间是不会有人举手，因为我最近在上研究所，我同时在建中，同时也政大教育所上课，然后那个每一组报告完，老师就说来有没有问题，然后我想赶快翻那个之前整理一下之前那些讲的东西，然后老师说怎么都没有人有问题，然后我心里想说不是啊，你要先让我有点时间整理消化一下，我才会有问题嘛，所以我能理解第一时间是不会有问题的。但是我相信大家脑袋是有在转，他说，所以到底为什么他们需要客服？如果没有很活泼开朗的同学的话，没关系，我们就继续下去。好，下一个，什么是客服？这很简单吧？快点，一个同学直接讲了吧？什么是客服？你们讲的是客服吗？因为我们学校是称呼它为网络客服，那你们是叫做数位学伴。哦，那你听，我们学校叫网络客服哦。那我们就走我们学校路线，因为毕竟你们到最后是面对的是一个网络客服。什么叫客服？客服2个字造词变成什么东西？课业辅导。那我知道你们确实也要准备教案，你们是要进行课业辅导。虽然我们叫数位学伴，但事实上是进行课业辅导没有错，对不对？好，下一个。客服的目的是什么？那你们透过你们那些教案，你们想要达到什么目标？那通过1学期的教学，你们希望达到什么目标？这个需要回答一下，来一个同学回答一下好不好？那就第4排第8个好了，1、2、3、4，1、2、3、4、5、6、7、8，红色书包的同学。客服的目的是什么？
可以帮助他们。对，这是我们绝大多数人都是这样想的，可以帮助他们。他们为什么需要帮助？然后帮助他们干嘛呢？有的同学可以继续讲下去。为什么你们认为他们需要帮助？然后帮助了以后，你们需要把他帮助到哪里去？功课变好，成绩变高，然后呢，他们终究不会赶上城市的成绩哦，讲清楚。那个到最后还是垮成一片，他们只是成绩变好了，但是也在偏向成绩变好了。那个复兴区常被那个桃园市教育局调，全区最烂的成绩 C 那么多，哇，那个听着真的很受伤，因为老师都很卖力。但所以呢，功课变好，然后呢，要干嘛啊？就是不从成绩切入，反而是多一个人关系。就是陪伴他们，然后让他们知道，最后会有别人在关心他们。你们的关系会延续吗？还是一个学期就结束？希望可以延续啊。我想问一下，你们是允许之间加 Facebook 的吗？小孩子会加哥姐的 Facebook。陪伴的关系，那就不一定要教国英数地理公了。这个你们有被规定吗？要上课。其实我之前曾经在出版社工作了2年半，城邦集团，然后那时候他们有个东西叫城邦滨海小学堂，也是网络客服的概念，但是我们是社会人士嘛，每个星期三下午，然后因为我们是出版集团，所以其实我们是跟那个各个端点的，他们通常是教会的小孩讲故事，就是我们因为我在绘本出版社，所以我们绘本出版提供了大量的绘本给各个端点。然后时间一到半小时，然后我们就讲故事，小孩念给我们听，我们念给小孩听，这样还蛮陪伴的。可当你的课程是课程的时候呢，你觉得小孩有这么觉得陪伴感吗？你们花多少时间在聊天？你们花多少时间在关心彼此的生活？还是花比较多时间在教他数学公式？这我不清楚啊，我不在逼问里面，我就真的好奇，因为我没有去上过网课。通常人家编译课本目的是为了分数的提升。好，下一个问题。好。那教育的目的是什么？是分数吗？各位同学认为教育的目的是什么？如果我们课辅是我们教育的一环的话，教育的目的是什么？我们希望这群小孩透过我们变成怎么样？有没有同学要回答？好，不要说回答，有没有同学有自己的想法？就你认为你都读到大学，你们也是一路过关斩将进了辅仁大学。到大学以后，你觉得这整个教育的目的是什么？请说。是那个花莲的同学。那边有一个同学，他先好像没讲过。我觉得教育的目的就是让我们找到自己想做什么，还有想办法达成我们想要做的事情，不是达成，就是准备我们想要做的事情拥有的条件。然后刚刚问说可能。对于这些偏乡小朋友来说，什么？我觉得可能教数学，或者是教他一些比较简单的英文或国文，我觉得应该想办法让他意识到自己是什么。可能某方面是可能有一点缺乏，但是缺乏不是说让他成绩提升，就像刚刚老师讲，他可能成绩变得比较好一点，可能对他来说可能影响也不大，而是说让他可能意识到说，我可能是哪方面有些缺乏，我是不是应该想着找一点事情去做什么？因为我发现说，之前教了1年半，我发现很多有些小朋友可能就是嘻嘻哈哈的，然后有些可能你跟他讲，他可能意识到说，我好像真的该学什么事，应该找个地方做，可能就不一定是跟他讲说你是数学学好，就是跟他讲说你就想办法，可能有没有有点精神，可不可以想要去找一点不一样的事情做？然后可能功课只是一种最简单、最容易被改善的东西，就最容易让人刷成就感的而已。就是透过功课来进行一个那个正加强。对啊，让他提醒到说你应该找点事情做，不论是想做什么都可以这样。那你们觉得偏乡小孩有缺乏什么？还是那是一个我们主观的观点？我跟你说，那个对，把名讲出来，小强。那个小强呢，我有一次去他家访，他那个溪口台地，他生活丰富到我真的是觉得很抱歉，想跟他下跪说对不起，老师把你关在学校。
他跟我说，老师那个是我们放的陷阱，那个抓松鼠的，然后继续走，就那个你看那有一只公鸡淹死，那个猴子，那个水蜜桃树，那个猴子吃的，然后说哪里最上面那一颗，你怎么知道是猴子吃的？猴子都只咬一口，很浪费。他们超讨厌猴子，因为附近不是产水蜜桃嘛，他们最讨厌就是猴子，因为猴子都只吃一口就会走，他们说很浪费，要吃也不吃完，然后只要看到咬一口，那种都是猴子。然后还跟我放就是那个丸子扔就什么的，然后削竹子，他们在那边当场进竹林砍竹子给我。老师你要什么？我说那不然来一双筷子好了。然后他就说我帮你锯个藤条，然后我不知道打了你，要不要锯藤条给我？就是小孩自己想双手奉上。然后后来他们还做一个那个杯子，竹的杯子，然后很快就发霉了。然后还做一个那个存钱筒给我，就那堂家访一个下午。然后觉得，哎，到底是谁说他们的生活有缺乏什么？会不会比较缺乏就是我本人的童年？我个人好像比较缺乏。但是在这个体制内，他们必须要回到这个体制来的时候，他就变成弱势。所以，但我很同意他说的，其实是我真的完全懂他的意思。就觉得你都找到自己做，你不要一直跟我说你不喜欢什么，你不会告诉我你喜欢什么，你就去做。然后说这个我不要，那个我不要，这个我不喜欢，然后也不知道人生在干嘛，大概是这个感觉，是不是？对啊。然后他说，最后那个教育的目的是让人能够去克服，然后去就是有能力去达到自己的目标，这个很好的。可是还是中间很多困难啊。我跟大家分享一下我最近很喜欢的一句对于教育的解释。他说，教育是克服生命中的恐惧，就是教育的目的是让你能不断克服生命中的恐惧。克服恐惧以后，我们就可以不断往前进。所以，针对这句话，希望大家以后在教他们的时候一定要小心，你不要让你对他的陪伴和教育成为他的恐惧。在他英文又一直不会，我们现在那个课程教学常在教小孩恐惧，就是功课不好、数学不好、英文不好，他们其实是越来越不喜欢、越来越害怕那些科目。可是教育目的应该是要克服生命中恐惧，怎么在教导他们恐惧呢？所以希望你们在之后在教导他们的过程中，不断的记得这件事，在那个1个半小时内，绝对让他不怕任何事情，然后让他愿意尝试。好，下一个。这个是最近我跟我们班小孩，等一下我真的觉得时间好像有点不够，是不是？这是3分钟，这是最近我跟那个我们班小孩写在黑板上的一个问题：一定要读书吗？因为我想说，我们就是也是要理清到底。各位同学赞成觉得要和不要，来举个手吧。一定要读书吗？要的举手。放下。一定要读书吗？不要的举手。哎呦，要的比较多哎！我上一次谢谢，我上一次在那个一个台大的社团，也是讲类似的题目，也是问他们这个问题。台大的孩子们绝大多数是不用的，你就觉得好啊，都给你讲就好啦，你一路读得那么好，然后都跟我说不用读书嘛。那个，然后没想到辅大的同学们都说要读书，感觉到一点差异。但你看一下下一个问题，一定要学习吗？觉得要的举手。好，不要的举手。那要不要回到刚刚的问题？一定要读书吗？再举一次。要的举手。就是稍微变少了，放下来。因为你发现不是，其实不一定要读书。好啊，这是一个绝对答案，不要讲那么死好了。但是一定要学习，对不对？所以抱持这个态度，学习是为了让孩子成为一个更成熟的大人。那更成熟的人，表示他能独立的为自己做决定，并为决定负责。这就是我们教育的目的。那你要相信一件事情，小孩他自己也想要独立成熟。他尤其是你们要教是国中生，他迫不及待想要告诉你，我是个大人，不要再把我当小孩。那这样的话，你们目标一致哦，因为你想要让他更成熟、更独立，他自己也想要更成熟、更独立。事实上，你们目标一致，所以请你们跟他沟通清楚。我们的目标是同一个地方，但如果我告诉你，你如果跟着我一起走的话，我们比较快到达。这是你跟小孩之间你们必须要有的那个心理建设，这样他才会比较记得自己在做什么。就是在跟孩子相处的时候，请你不断的提醒他初衷。你还记得我们在那边干嘛吗？你不是很想要赶快，你要让人家相信你不是吗？之类的。时间到了，没讲完哎，还有时间到了，怎么办？再5分钟，就是好，谢谢。我讲很快。那个
这个问题你们就回家自己好好想一想哦。那这是很重要的问题，然后最基础的问题。只要你这个问题抓得够清楚的话，小孩才会跟着你脚步走。就一个人站得够稳，人家才会靠过来。如果连你自己都有点松动的话，人家靠你不安全，不会太相信你。好，下一个。你也可以问小孩这个问题，说，哎，你觉得一定要学习吗？如果他说要的话，那很好，很要来，那你觉得我们要给你什么？就是他需要什么。可是第二个，下一个，如果他说不需要，不用，那你存在没有什么价值。你的价值就是重新带他，像我今天这样重新厘清一次，他到底在做什么，对吗？好，下一个。如果他说要的话，你要怎么教？怎么教他？下一个。我给你2个最重要的事情。第一个，维持他的学习兴趣，这是最高宗旨，绝对不要违背他，一定要让他维持他的学习兴趣。那大概1到7的正课之中，1到7节，老师有尽力做这件事情。但是当一班有20几个小孩的时候，你比较难做到每一个都顾到。就像刚才那同学说的，其实你们网络客服的优势就是你1对1。那你1对1的时候，你更可以针对他去维持他的学习兴趣。那个美国有一所学校叫瑟读学校，它是一个自主学习的学校。它的创办人讲过说，老师的角色就是你要足够了解你要教的知识，然后足够了解你要教的那个人，对你的学生，2个你都非常了解之后，你帮他们搭起一座桥梁。所以，请你优先去认识你的孩子，他对什么都有兴趣，如何维持他的兴趣，他兴趣可以维持多久，你都要完全掌握之后。你帮他搭桥梁，你要教他是国文还是英文还是数学都一样。第2个重要的是，下一个，把一切东西解构到你无法再解构为止，非常重要。这个是这也是一个小 paper， 我就通知即将要面对偏向孩子的大家。当你要讲一件事情的时候，你拜托从最基础的知识开始讲。比如说，你说那个，台湾为什么？台湾那个有一个名字叫 Formosa， 为什么？来开始讲，你知道台湾叫 Formosa 吗？你知道 Formosa 是哪一国人讲的吗？葡萄牙人。你知道葡萄牙人在哪吗？欧洲。欧洲在哪？你知道吗？你知道欧洲的意思吗？欧洲洲是那个全世界有几大洲？亚洲、欧洲、非洲、北美、南美。这样你知道洲什么意思吗？对，好，洲是这个意思。然后欧洲在非洲上面那边，然后欧洲最那边有一个地方叫葡萄牙。你知道地理大发现吗？地理大发现就是，然后怎么传嘛？请你解构到你无法再解构为止，你可能要从最基础再继续讲下去，讲到说，我真的想到还解构都已经讲到周了，还是怎么讲下去？但是你千万不要随便讲，因为你平常讲的话，你就认为他都听得懂。像是前2天我才在那个教训的小孩，就他说，你们2个这样子，你们2个这样看，你们2个这样根本就很像在串供啊，这样人家就以为你在串供，知道吗？然后讲完就说，你知道什么叫串供吗？串供意思就是说，骂人骂到一半，还要顺便跟他教人家说我在骂的东西，你听不听得懂？这就是连骂人都这样，你就知道你在教学的时候需要这样，要不然的话小孩就会走神，他完全不知道你在说什么。这个很重要哦，请记得不断的厘清他的那个语汇到哪里，你才去决定你怎么跟他讲话。这个很重要，真的很重要。好，下一个。这个教学内容有一些东西可以提供大家讨论，然后如果请大家准备一些小故事，随时可以讲的。当他那个听你的数学、理化或者什么已经听到不行的时候，你偶尔讲的小故事是好的，就是说，那个随时准备一些口袋故事，在1-2分钟那种。说好了，我跟你讲个笑话，我跟你讲个故事，有些意义是特别好，如果没意义就算了，也没关系。但讲故事是一个很好的东西。然后还有故事包含的都叫新闻，讲新闻给他听也很好，给他们看看这个世界。就是当他学习到已经有点累的时候，你可以提供他一些新闻。你最近有没有注意那个什么什么新闻？你最近知道泰国国王过世了吗？你知道泰国国王在位几年吗？你知道泰国有国王吗？你全部从零开始。好，等，算了，这个就是我刚刚觉得跟你们的那主题很搭的，教学及生活，你的存在才是重要的，以生活教导生活。这个是最重要的。其实到最后，你教他多少国英数，他10年后对他有什么影响？没有。可是你曾经教过他这件事，才是真的有影响的事情。你身为一个大哥哥、大姐姐，是他们抬头仰望的对象。那你是一个怎么样的人，反而是影响他最深的。你可以跟他分享你的生活，我今天去了哪里什么的，让他有一点想象，让他对外在世界开始有一点好奇和想象的时候，是最重要的。所以。先撇开国英数不谈吧，那些是基础，你们要准备的事情。但是记得，你的存在才是最重要的。所以做好你自己，
把自己弄成一个模范，其实是一个教育者的责任，千万也不要太随便了。下一个，这个我最后2张，那个陪伴者态度，这是人本的教育观吗？一个叫 Rogers 的人讲，这3个请大家务必维持和遵守。真诚一致的态度，你不用那边很假，就什么都称赞他，不用，你讲自己真实的想法就好，把他当一个真正的人，真正的大人跟他对话就好。真诚一致，因为你如果假的话，你就不会一致了。但是你就想笑的时候笑，觉得他可爱的时候说他可爱，觉得你很烦的时候说你这样很烦，这样很真诚就好。无条件积极关注，这个需要你认真，请无条件积极关注他。尤其当你只有1个学生的时候，很好做到。最后同理心。他讲什么觉得扯到不行的时候，不用直接否定他。哦，是，是哦，你今天这样，哦，好。就算你不认同，你是哦带过就好了，也不用特别去否定他。好，最后下一个，这句话我们老师讲的，跟大家分享。他在讲另类教育，有一个学生问他说：“这样另类教育孩子不是白老鼠吗？”然后老师说：“他说这不是白老鼠吗？这样他们未来怎么适应这个社会？”结果老师说：“你干嘛要适应这个社会？我要你改变这个社会。”请把这句话原封不动去跟那些孩子讲。我教你国英数，我不是要你适应这个社会，我希望你未来有能力改变这个社会。像我一样，我现在可以读到大学，就是你们，我现在可以在大学里，然后学我要学知识，以后做我想做的事情，改变这个社会。我现在教你国英数是这个原因，我不是要你去融入这个社会，去适应这个社会，我要你有能力去改变这个社会。如果你觉得有点不好的话，你就去改变它，这是我的态度，也希望可以带给你们。好，最后业了。给大家一句甘地的话 ：You must be the change you want to see in the world。你们现在应该已经正在做这件事情，我们祝福大家，谢谢。